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游手好闲的频道。老游的频道是会为大家分享末包手游《无尽对决》这游戏的一些英雄教学以及更新和活动相关的视频。这期视频会为大家带来一个元老级别的双形态打野英雄罗杰。那现在有请老游的免费劳工金牌解说小帅来为大家服务。大家好，现在先让小帅分享老游玩罗杰常用的徽技以及技能给大家。罗杰老游选择刺客徽技，这次的低阶技能和往常不一样，老游没有选择撕裂，而是冲击这个技能。原因是游戏中后期老游是选择直接出大穿魔灵的咆哮，所以就不叠加穿透属性，而中阶技能选择魔族克星来加快刷野的速度，最后中阶技能就选择这赛季加强过的杀戮盛宴。英雄技能有大点大主1负2，那现在我们直接看英雄技能的分享。由于是元老级别的英雄，那些已经了解罗杰技能的大可以根据老游设置的时间轴来跳过熟悉的内容。罗杰是一位拥有双形态的英雄，两个形态的一技能都是输出技能。人形态的一技能火力全开是一招2段伤害的远程消耗技能，第一段撒网可以缓速敌人，而第二段伤害可以减低敌人物理防御力。狼人形态一技能饿狼扑击是一招突进位移技能，可以对目标以及范围最多3名敌人造成伤害。技能特点施法期间会进入无法选中状态，并有一个击杀或助攻都会降低该技能80%的冷却。利用好无法被选中的特性，我们就可以规避部分技能的伤害和控制。罗杰被动技能满月诅咒，简单的说就是敌人血量比较健康的时候，人形态输出比较高；相反的敌人状态不佳，血量越少，狼人形态伤害越高，但是对野怪附加的伤害最高只有60点。罗杰双形态的2技能都属于状态增益技能，人形态的2技能猎人步伐可以增加移速和攻速，用来跑图或逃跑都是非常优秀。狼人形态2技能嗜血教是一招将攻速以倍数提高的增益技能。该技能比较值得一提的就是，当附近有敌人生命值低于4%时，就会获得50%的爆发移速加成，增加移速的同时，也可以暴露敌人的视野。最后，罗杰的大招双形态同样都是位移变身技能。人形态大招魔狼化身是一招变狼向前扑击有伤害和缓速效果的位移技能。狼人形态还附带一个增加双抗的被动，最高可以到65点双抗。狼人形态的大招恢复人形就是一招变人，还附加小护盾的位移技能。罗杰的技能介绍就到这里，那我们直接进入游戏吧。现在的罗杰并不是版本之子，如果遇见强势的打野英雄就不好拿出来上分。这是一把单排百战神话28星排位赛。游戏开始，罗杰小帅选择冰刺猎杀祝福，追击或逃跑全靠他，然后升1技能来刷野。罗杰有个优点，就是前期比较多技能可以加快刷野，开局就得到了小洛灵的小装备。对于依赖平 A 来输出的罗杰小帅，只能说 nice。刷野的时候，起手1技能接大招扑过去，造成第2次伤害，之后再使用1技能打出伤害。因为双形态的缘故，罗杰1级就能使用大招。双形态也对应2个职业，人形态属于射手，狼人形态属于战士。我们前期就可以利用大招的优势来加快刷野和跑图。罗杰第1件装备小帅选择迅捷皮靴这个攻速鞋，当敌方控制技能偏多的时候，我们也可以选择坚韧之靴来减少控制时间。由于痛击祝福的改版，现在的游走剑锋的威力也比以前大打折扣。现在我们来聊聊罗杰这英雄的一些优缺点。首先第一个优点，我认为就是罗杰的机动性非常的好。第2点就是可近战可远程，这点非常的好打拉扯。最后一点就是搭配杀戮盛宴的狼人形态的收割能力蛮优秀的。缺点的话就是罗杰缺乏硬控技能和续航能力，再加上依赖平 A 输出的英雄都会比较吃装备。最后一点就是罗杰的入场时机，如果从人形态变狼进场，那么这段时间点的罗杰是很难脱离战场的。罗杰小型团战打先手是没有什么问题的，若大型团战，小帅还是比较推荐后手入场。开团时如果没有合适的时机，我们就得缓缓，不好直接冲进去，进场容易出场难。玩罗杰我们再谨慎都不过分。现在洛灵打算利用自己的美色去充当诱饵，勾引一些敌人出来。罗杰连招起手132一把剑锋斩杀，
现在他们人多，打不过我们，先后退拉扯一下。哈利成功斩杀了赛琳娜，我们赶紧支援。满技能的情况下，推荐1232E加平 A 的连招。这波成功帮哈利拿下了双杀，帮他建立了优势。这时神龟也刷新出来，直接趁敌方打野死亡的时候开龟。开龟的同时发现了卡里德，这时我们就要注意躲避他的技能。前期开龟的时候不必过于害怕没有猎杀的英雄，猎杀的伤害是很高的，更何况猎杀技能还有提供一个斩杀线，让我们可以更精准的拿下中立资源。罗杰的第2件出装小帅选择风雨者，这件可以加强移速和攻速的装备。现在卢卡斯和洛林在他们野区打起来，我们可以过去看能不能接团。敌方有赛琳娜的局，我们都要额外小心他的2技能。这里判断打不起来，我们就赶紧回去收掉自家红区，为下一次团战做准备。洛林没大，我们就不好找剑锋单挑，以防有诈。捉人虽然重要，但是也不能忘记发育。上期视频做了大恐龙，刚好这期的狼人也是一只小恐龙。查看现在小地图的局势，刷完红蓝就刚好可以去上路打一波节奏。因为罗杰被动技能的原因，所以连招起手都是推荐蚁人形态打首发，就蚁人形态先打消耗，然后狼人形态去打收割的这么一个套路。拿完蓝满状态再过去，也刚好打一个后手入场。这里洛林走位靠前，先被敌人秒掉。敌人没技能的情况下，尝试突进，这瞬移放的太果断了，那我们后退也得像他一样果断。那个位置开团风险太高，敌人一下就可以退入塔内。我家射手再次被围攻，必须去救援。刚好哈利也到了，哈利1技能打空，情况不是很乐观。骑手一接大进场，发现拿他们没办法，就只能后退。剑锋偷袭哈利，赶紧去捡人头，一直跑来跑去有点小忙。这里先配合洛林把卡里德给斩杀，最后1技能加平 A 帮他收尾。然后大招往后拉，躲开技能，接着跟上卢卡斯的脚步，杀不了人，我们就反野。反完这只小野，我们就可以顺路去刷神龟。不小心踩到大便，烦死了！迟一点才报仇，办正事要紧。现在双方差距不大，只能通过开神龟来拉开距离。接下来第3件装备也是这套装备的玩法核心。第3件出装小帅选择天罚利刃来配合罗杰的被动来加强收割能力。同样的，这件身为双刃剑的装备放在第3件出装，可以让我们更容易的根据形势来选择。顺风局的情况才会推荐出天罚利刃，逆风局出其他输出装的性价比会更高。逆风局生存都是一个问题了，更别提收割。但是老实说，现在的游戏环境1局3天罚的出装都不在少数。所以较多队友出天罚利刃的情况，也是不推荐大大们出这件装备。刚好刷完蓝可以去上路捡人头，不对，换个说法是上去帮忙收割，这样比较好听。捡人头这种骚操作是小帅我会做的事情吗？苏醒了，猎杀时刻。你就是一个箭头的女人 MLPP motherfucker。那你？现在是时候去帮忙推上路防御塔。现在这个时间点是该去推塔了，压掉外塔才能更容易获得优势。趁他们打得激烈，我们就可以来个后手入场，放个1技能把尤利恩给斩杀，再顺便压掉防御塔。在自家野区还没刷新的情况下，拿下人头和压掉防御塔，再顺带帮助射手取得优势。这点100分，我打算给自己90分，留有10分的余地来督促自己进步。你们竟敢斩杀洛林小妹！没有撤退可言。原本还想以1敌100，看来想多了。刚才是老尤玩的，他需要多找找自己的问题，菜就多练。同样的后手入场收割，杀完人再去开神龟。假如是大顺风小帅，是推荐大家等到8分钟刷新领主再开领主会比较好。开完神龟，在队友还没带节奏之前，赶紧把自家红蓝双 buff 拿下。
只能说满状态的情况下开团才是最理想的。罗杰的第4件出装，小帅选择猎魔巨刃这件可以打攻击特效的装备，攻击特效再搭配罗杰的被动提高伤害，再加上攻速和普攻吸血，可以增加1点续航能力。现在的猎魔巨刃自带8%普攻吸血，叠满被动普攻吸血就可以高达18%。到了游戏后期，再出一件赤金魔陨，增加10%普攻吸血，就有28%的普攻吸血。队友打团了，我先去收割，直接312加平 A 斩杀赛琳娜，接着回防救援队友。卢卡斯死了，现在洛琳小妹被一群大汉追杀。お前はもう死んでいる。何？你不要过来啊！意外嘛，总会有的，事不过3。说回刚才讲买赤金魔陨之后普攻吸血达到28%这个问题。首先买赤金魔陨之后，每1%的普攻吸血会为战士提供1点双抗，28%的普攻吸血会带来28点双抗，加上狼人形态的65点双抗，罗杰就额外拥有93点双抗。93点双抗是什么概念？这已经接近2件防御装的属性加成。罗杰的第5件出装，通常情况推荐出魔灵的咆哮，增加穿透能力，而这把对面一个能扛的都没有，所以我直接选择出海魂戟来减质量。现在敌方有人掉点，我们直接去拿了蓝再开领主。这把我方的射手和法师都比较特立独行，所以不可以浪费时间，要尽早结束游戏，做我们打野该做的事情，尽量减少被敌方翻盘的几率。幸好洛琳妹子和射手都还会帮我开领主，在敌方还没露视野的情况下，我都还不敢变狼人进去开领主，万一敌方从后方草丛直接出来打我一套都不好受。感谢射手和辅助帮我把躲草的尤利恩打了出来，刚好这波领主也把敌人吸引出来，看看能不能把他们留下。尤利恩位移躲进了塔内，有剑锋在，我也不能进去打先手。这卡里德的伤害有点高，赶紧转换形态打拉扯，让卢卡斯打先锋，我们在后面观看情况。机会来了，进去收割没有技能的剑锋。人头是我的，天罚在手，天下我有。可恶，有种感觉我手上这把天罚是山寨版的。卢卡斯没天罚，这是我还有法律吗？罗杰最后1件装备推荐保命3件套，先是赤金魔陨、不朽和寒冬王冠。游戏也差不多结束了，希望这期视频可以让大大们学会罗杰这位英雄，也希望老尤常用的徽技和出装符合大大们的口味。一招火力全开斩杀射手，最后化身狼人扑进去接1技能，把他们无情斩杀，获得3连绝杀来结束这场游戏。喜欢这期视频的大大可以点赞、订阅、分享和打开小铃铛。再祝福大家游戏愉快，上分顺利，早日上神话。大大们的支持力度也是老尤的更新速度，刚好这把罗杰也成功获得了9连胜。老尤是能躺的话，绝不 carry 的游戏博主。那我们下期再见。拜拜。